今天苹果推送了 iOS 17.1开发者预览版 Beta 1，可以看到我现在从 iOS 17.0.2更新，大小为6.46个 GB， 同时发布的还有 iPadOS 7.1、watchOS 10.1、macOS Sonoma 14.1和 tvOS HomePodOS 17.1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次有哪些主要的新特点。先来看看 Apple Music， 这次新加入了一个五角星的收藏快捷键，我们可以在播放歌曲的界面找到它，或者在锁屏时也可以看到。而且在播放列表中也单独新增了它的列表选择，这个在之前是没有的。这样一来会很方便的让用户快速过滤自己的收藏选单。另外再来看看 AirDrop。此次更新17.1 Beta 1后呢 ，AirDrop 设置中新增加了使用蜂窝数据的开关，它会在 WiFi 不可用的时候继续发送和接收内容。因为有时候我们会碰到正在投送，但某些原因又急着要出门，现在则可以通过蜂窝数据继续传送。还有一个需要说明的是，在 iOS 7中电池健康与充电在优化方面，可以选择只充电到80%。这个新旧机型都有，而 iPhone 15系列产品中呢，还可以在通用关于本机拉到最下面查看电池的循环次数，你再也可以不用其他手段来查看电池了。Apple 这次直接内置给你。另外一个更新关系到 Apple Watch， 如果你更新到了 watchOS 10.1 Beta 1，现在也能在 Apple Watch 上使用 Name Drop 功能，你可以用它传输名片到 iPhone 或者另外一个 Watch 手表。最后再来看看 Geekbench 6中跑分情况，这个是之前 iOS 17.0.2 的成绩，再看看这次更新到17.1 Beta 1怎么样。好的，顺利跑完，相对于前一个版本 iOS 17.0.2 稍微是降低了一丢丢，这个其实还好，我们在日常使用中不会有明显的感知。另外就是电池续航和发热的情况，这个在我早上到现在使用的几个小时中呢，发热的情况还好。另外续航的情况，由于时间太短，目前还无法准确的去判断它。还是那句话，不太建议你的主力机用户去更新到开发者版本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我是小鹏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